本视频由以下几位老板赞助播出。喂，大家好，我是海轩，欢迎收看前证第5期。上一期我们也是做了几个任务啊，在做任务的途中，我们发现这个大船虽好，但是它的接线室容易出问题，特别容易着火。而且我们还拿到了一个叫疯子的外星遗物。我本来以为它没什么危险，没想到它害得我得了精神病。我也是看了评论才知道，所以说我现在先去治疗一下我的精神病吧。好，那个精神病是只有戴眼镜才能看出来的。哎，我操，骨折。那个精神病只有戴眼镜才能看出来，所以我们控制这个安吉拉，然后让他戴上眼镜，去看一下我们的船长。哎，船长人呢？哦，在这儿。哦，精神病31%，咬伤4%，哇！然后我去那个商场看一下有没有卖精神病的药吧，应该是吃药就能好的。好，我现在来到商人这里，我看一下他有没有卖治疗精神病的东西。哎，哦。好吧，我在这个商店这里没有看到关于治疗精神病的东西啊。哎，那怎么办啊？哎，我去看一下那个工作台可不可以造出来啊？我现在控制舰长去看一下这个医疗工作台可不可以做。哎，我这转了一圈，我在寻找那个药，但是我一回来发现他这个精神病居然自己好了。那我先不管了吧，先不管，我先走吧。如果他再发病，我再想办法。然后我们现在如果去下一站的话，就可以到第2张地图了。但是我们现在这个状态是不可以去的，因为我们现在去就是找死。所以说我们要再多买一点人，然后升级一下我们的潜艇，把接线和接线室升级一下。然后在这之前需要很多钱，所以我现在先自己去做一下任务，然后等攒够了一波钱我再回来。我在做猎杀摩洛克这个任务的时候，发现我到达这片海域已经变成绿色的了。我操，还是挺好看的。而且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雷达，它这周围全是这样的东西啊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情况，这是我精神病还是？哦，你们看到这个地形已经变成这样了，这不会已经到第2张图了吧？我都还没准备好。啊，算了，我们还是先攒钱再说吧，先多买点人。正好我接到了一个打捞异星遗物的任务啊，正好我也没做过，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怎么做的，难度是10%啊，我感觉有点困难。好，到现在也成功到达了船上，我们现在看一下那个地方有多远。1000米还行，我们就往那个地方走吧。让这个战地医生安吉拉不要救人，让他去操控炮台，因为他射得非常准。然后其他人都去干活吧。然后我希望那里面的异星遗物啊，不是那个燃烧的就行。这其他的都无所谓，如果是那个燃烧的话，我就直接把它分解了。哇，这什么来了一大堆什么东西啊？我看一下。哦，是这个垃圾，没事，交给安吉拉处理就好了。我继续开船。好，现在还有300米就到了，但是这个地方我们船应该开不进去吧？然后我们就停在这地方，然后我下船过去吧。反正300米也不是很远。我怎么感觉这其实也能开进去呢？啊，算了，不开了，我还是下去游吧，一会儿再不好出来。我又着火了，这是幻觉还是真的？哦，这真的！我操，这个谁已经被烧死了！快，安吉拉，去救一下！哎，他活了，一学奇迹，他自己复活了，他应该只是被炸晕了啊！我现在先整理一下，准备出发吧。我看一下，拿一个电击枪，然后手持声呐。等离子切割器、水下助推器，鱼叉枪给它装满。好，拿一个手电筒，然后氧气瓶，拿3瓶吧，3，然后再拿一块电池。OK， 准备出发。我希望这路上别遇到什么怪物啊！哎，是我的错觉吗？我怎么感觉这个游戏怎么越来越黑了？哦，这有条鱼！哎，我靠！妈的，迅猛龙！哎，不行！快！我怎么拿不出来？完蛋了，我晕掉了！哎，我靠，我根本毫无还手之力啊！我靠，我死了！
我操，这个迅猛龙！好，我现在又回到这个地方了，我们再尝试一次。我把船停在这里，然后把声呐关掉，老是吸引那些怪物过来。好，我这次又出发了，希望这次别再遇到那个迅猛龙了。走。如果遇到迅猛龙，我掉头就回来，我根本打不过他。我可以看到这个船后面都烂了，我操！好，就是往左边这里走。还有100米就到了，应该就在这附近了。我会看到那种砖块那种建筑就是了。哎，哇，这有颗刺，我操！从这边下去啊！你别给我出迅猛龙啊，我根本打不过。我都不知道我之前是怎么打的，为什么这次这个迅猛龙这么强？他打我的时候，我根本就毫无还手之力啊！好，这边有一个柱子挡路，把它切开。OK， 现在我们继续走啊，肯定就在这附近了。这已经变这么狭窄了，哇，这么窄的地方应该不会有怪吧？这怪物没事来这个地方干嘛呀？哦，有鱼，我看一下声呐。哦，还有20米啊，就在这下面了。我找一下，好黑啊这里。哦，这好多，我这还有个遗物。哎，这个地方，我靠，发热遗物。然后我希望那里面的异性遗物不是那个燃烧的就行。哦，这应该不是那个任务啊，我把这扔掉。哎，那个遗迹在哪里呢？再看一下声呐，30米。这还有一个遗物啊，这是什么？发热。这不是我刚刚丢那个吗？哎，他这个不会，哎，1米，我操，这不会就是拿这个的吧？不是说好的遗迹呢？这不是遗迹那个任务，我的天！来都来了，我挖点矿回去吧。这是什么？哦，镀，太好了！我先换个氧气瓶。啊，有了这个我们就不缺燃料了。这个可以，一个这个能做个6、7瓶燃料呢。好，来挖一下。好，也是成功挖了2个镀啊，它分解一下应该能分解出3个矿石，还是2个，希望是3个。然后我们再逛一下，看还有没有矿。这个遗物我就不想拿了。我本来以为是遗迹呢，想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这只是一个遗物，那就算了。啊，这个发热的我也不想要啊，一会儿好不容易拿到这些东西，然后再死掉了。我再挖会儿矿，然后就回去吧。好吧，这个地方没什么可以留恋的了，我们回去吧。那个发热遗物我就不要了，垃圾东西。而且这个才给我2000块钱，我主要是想给大家看一下遗迹的。啊，那一会儿我刷到遗迹的话，再给大家看吧。这个是啥？磷铝石矿，管它什么，先挖了再说。哎，拿不下了，把这个镀放包里，然后 OK 回去吧。哦，这还有个什么奇怪的东西，我看看。铁矿，我要铁矿干嘛？不要，溜了。左下角我都说这将是一段艰难的旅程，太难了，确实啊。我看一下声呐吧，我又迷路了，还有200米。好，我终于看到我亲爱的船了，我操，太不容易了。我先回去吧，整理一下那些矿物，然后我再继续做点任务，赚点钱。然后这一期给大家看一下下一张地图长什么样，我自己都不知道下一张地图长什么样，因为我之前玩的时候根本就没玩到下一张图。哎，我靠！哦，快走！我靠，迅猛龙！哦，他没发现我。溜，快让那个医生打一下。医生，你去操作上面那个炮台，开火。OK。好，我现在先让船自动驾驶开回去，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矿物啊。我现在一共有4块这个镀矿，我看一下怎么做那个镀燃料的。好，我先把这个镀放在这里面分解一下，看一下。
哦，两个，只有两个，两个也可以吧？哎，掉哪去了？哦，2个镀，然后我看一下，哎，之前还做了一个燃料棒，忘记拿了，我搜索一下，这个镀燃料棒，镀钢筋和铅还是挺便宜的，钢筋拿3个，拿2个，然后铅。我现在没有铅啊，没关系，我直接拿这个空调燃料棒，把它给分解掉，这样我们就有铅了。好，这个空调的镀燃料棒分解，哎，你看它就出了一个铅，非常爽，还有一个钢筋，所以我们只需要镀就可以了。铅还要放在身上。OK， 创造。好，现在就做出来一个镀燃料棒了。我们这么多矿物可以做246，可以做6个出来。非常爽，非常爽，我们都不要买燃料了，先把它存起来吧。好，我们现在先回去吧。我继续再努力赚点钱，然后升级一下这个船，前往下一个地图啊。好，我在做任务的时候路过了一个站点，然后它这个地方有卖安全冠的，你看，哦，特性疯狂，但是等级好低啊，才41级啊。但是买了吧还是？好，就叫你小王八2号吧。OK， 确认雇佣。好，现在我们船上终于是有安全冠了，这样我也比较放心了。那个安吉拉终于也可以安心的当医生了，不用当战地医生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是成功到达船上，可以看到我们的小王八2号在这个地方。我看是男的女的？哦，是个男的，好丑。没关系，只要你足够勇敢，就可以成为我的船员。然后我们现在做一个猎杀摩洛克的任务，来考验一下他，看看他怎么样。好，我们现在马上就到这个摩洛克旁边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小王八2号他的实力如何，有没有小王八1号牛逼？可千万不要让我失望啊！我们看到这个地图上又出现了这些斑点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情况。如果有人知道的话，可以弹幕上告诉我一下。好，还有300多米，200多米就到了。我还特意为了他买了这么多穿甲弹。哦，下面又来了一群东西，让小王八来打就好了，小王八2号来打就好了。好，还有80米见到这个摩洛克了，准备好，小王八2号。哦，他在这儿，来了，把船停好。好，然后我去给他换穿甲弹，他那个穿甲弹药好像快没了，坚持住啊，小王八2号，快，穿甲弹，这个地方还有一盒，我看他后面这个空掉了，给他换。OK， 这波我操，这一波配合非常默契啊。哎，不知道他要打多久才能打死，然后让其他人快去修复漏洞。牛逼，小王八2号这么快就把他打死了。好，现在直接走吧，5000块钱又到手了。这个小王八2号果然没让我失望啊！我怎么感觉这些东西是气流呢？它在不断把我往上推啊！你看，它那个方向也是往上的。现在深度是3000多米，这到底是什么啊？而且外面的水全是绿色的。这应该就是水流吧，我感觉这个船一直在震动，而且它开的好像还挺快。好，马上就停靠了。哎，撞了啊，没关系，往左边一点。OK， 慢慢蹭进去。OK， 停靠。好，成功做完了这个任务。小王八2号还是非常给力的。好，我们看到这一站也有非常多安全冠，而且他们的等级还挺高，这是48级的。然后我打算再买一个，毕竟这个潜艇上有3个门炮嘛。OK， 就买了，它的名字就叫士兵76号，就叫士兵76号。OK， 确认雇佣。好的，这样我们的船上就火力就猛多了。接下来我们只要升级一下我们的船，然后就可以去那个鸳鸯之底了。但是我们现在钱应该还不够啊，我再接点任务。好的，这附近好像没什么任务了，我现在身上一共有8000块钱，我打算先去升级一下潜艇吧。我们也不做任务了，直接去鸳鸯之底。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，可以升级我们的外壳和接线盒，降低火灾发生的风险。好，我们就升级一下这个，让它少着火一点，然后再升级一下我们的外壳吧，1800块钱。OK， 现在还剩6000块，我们可以再升级这个看一下反应堆。我们让这个反应堆的耐久增强一下吧，1800 OK， 然后其他的就没啥了。
我再去购买一个那个维修工吧，因为我们现在有2个电工，2个那个安全官，还差一个维修工。OK， 看一下有没有合适的。机械工49级，哦，这个牛逼啊，就你了。OK， 我们现在可以出发了，去那个第2张图。好，我们现在前进的路程中，发现这个地方已经变成绿色的海水啊，完全绿色的海水，看着还是比较原谅的。我不知道这是哪儿啊，我现在还没到那个什么鸳鸯之地呢。我看一下现在深度是多少，是3000米啊。这难道就是第2张图吗？我也不太清楚。而且感觉这个地方比之前那个地方要亮了许多，感觉还是挺好的。看一下，还有900米到下一站，而且这附近全是这种像气流一样的东西啊。我感觉它这个自动驾驶就不行了，我还是手动驾驶吧。而且它现在这个地形非常的狭窄啊，我必须要这个手动驾驶了，它这自动驾驶完全就过不来。而且我这个船还这么大，哎呀，这个地方还是比较难受的。我赶紧到下一站吧。哇，它这一块强大的气流搞得我根本就开不动，这应该是气流吧？要不然我开船为什么会这么困难啊？加油，还有300米就到了。我看一下外面的风景如何。不错，这个绿色我喜欢。好，100多米就到了。好，成功到达下一站，我们应该离第2张图越来越近了。好，我们先来到这个修船的地方，让他把我的船全部修复一下，修复所有结构，510块钱，然后修复所有物品。好，现在船就相当于是全新的了。哎，我刚刚打开地图啊，发现那个深渊之底的那个没了，那个图标。那我是不是往右走也可以到第2张地图啊？那我就往右走吧，然后我就边走边做一下运货的任务。好吧，我不知道怎么前往第2张图啊，我希望往右走就可以到达第2张图，还想见识一下。难道说我现在在的地方就是第2张图吗？啊，我们先往右走再说吧。OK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准备出发。哎，我靠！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好恶心啊！我操，还在一直长。这是什么玩意儿啊？我靠！啊！哦，等一下，我想穿个潜水服再来。我操，我感觉它有危险。好，我现在穿好潜水服了，我去看一下那是什么东西啊？怎么这么恶心啊？哎，而且背景绿色的东西。哇靠！等一下，我先看一下这个周围是什么。哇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咦，我下来看一下。我靠，好恶心啊！这个上面也没说这是什么东西啊。我拿刀切几下试试。这感觉像是什么植物之类的东西，在这寄生，把我的船给寄生了。它这长得好快啊！哎，不行，我去拿一个那个喷火枪试一下。哎，我傻了，我哪有喷火枪？我拿一个燃烧手雷弹。然后，行，我去看一下。哇，这个也太恶心了吧！啊，我扔一个燃烧弹试试。哎，我他妈把自己炸死了。但是这个燃烧弹好像对他也没有什么用啊。
我先不管我了，我先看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！他还在这修。哇，你看它长得多快，它长到这个地方来了。它又蔓延到，它又把这个水泵也给占领了。我看下这个水泵，这个水泵是好的。我待会看你要干嘛。它好像只占领水泵啊，它其他地方都不占领。它一路从这儿下来，从这儿蔓延过来，然后到下面，然后这一根到上面了。好，没有。我看看这到底是啥。好，我刚刚查了一下资料啊，原来是我们进入了欧罗巴之脊啊。然后这个地图的话，它那个有时候海水里面会有绿色的东西，就是绿色的像烟雾一样东西，然后不小心被这个水泵吸进来了。而且背景绿色的东西吸进来后，就导致这个丘脑植物在这个地方寄生。如果不管它的话，这个船就会变成那个什么血肉之船。所以我们现在需要先把水排掉，然后把它烧死。我看一下这方法可不可行啊？我先去拿一下燃烧弹。好，我现在拿2把燃烧弹，然后再拿一个手雷吧。我去试一下，希望这次别把我自己炸死了。怎么突然进水了？哇，刚什么？我靠！一下子出了好多那种包子。哇，还有怪物进来了。哦，什么东西啊？不会是那个丘脑又来了吧？我靠，完蛋了！好，现在水终于是排出去了，我们下去看一下，把这个水排掉，然后能不能把它烧死？这个玩意儿好像在水里长得更快啊！不行，我要重开一下这一把了。你看这船里全是了，我要在它一开始就把它烧掉试一下。好，我现在重开了一把，我看一下，现在就有了。趁现在船还没开，我先去把它烧死。好，我准备好了，我拿出我手榴弹、燃烧弹。丢！快跑！哦，炸掉了！没炸掉。你看到这周围全是那种绿色的，哎呦，我操！我又回来了，我快被这个东西烦死了，让他们都让开，全都滚蛋！把这个地方让开，我要把这个玩意儿给炸死啊！你又下去干嘛呀？等他出来我就丢手雷，丢，快跑 ！OK， 看一下有没有把它炸掉。确实有用啊，把那个都炸完了哦。但是这上面好像还有一点东西啊，我依稀能看到这上面还有一点那种像肉一样的东西。我现在疯狂掉血，医生快来救我！快救我，医生！我一靠近那个东西我就掉血。是他那个散发出来的毒气，你别下去了，完了他要挂。医生啊，你快来救我！好，医生来救我了。他又长了，你看到吗？真的烦，再丢一个。别下去！我操！再扔一个燃烧，你死就死吧，我要测试一下能不能把它给清除掉。再扔一个。着火了！好像可以把它烧死我去拿灭火器。你别牵着我。他去灭火了。你行不行啊你啊？士兵76号，我来吧，你太慢了。好，成功把火灭掉了。这个丘脑应该也死了吧？还没死，还在下面。而且我这个人死了。算了，不管了，我们先去下一站再说吧。把这个留在这里，先看一下它会怎么样吧。先去下一站。我本来想买一个喷火器的，然后把它烧死，但是没发现这里有卖喷火器的。没办法了，是他逼我的，我只好采取终极手段。好，我把我的船换回去这个杜宫，然后我再换回来，看一下它里面会不会消失。先试一下转移。好，我现在回到了我的小杜宫上面，然后我现在再停靠一下，再换回我的大船。好，我再换回我的大船，同意，看一下会怎么样。没有用啊！哎呦，这个游戏的开发商真聪明啊，没有用。
但是我现在没有喷火器啊，如果有喷火器的话，就可以把水排掉，然后把它烧死。你看他好像还会控制我的这个，他不让我把水排走。好，我现在成功把他的水给排掉了。这至于怎么排水呢？就是拿一个螺丝刀，然后按 E， 把它它本来是在这个地方的，然后你给它弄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它这个地方就可以滑动了，然后我就把它滑到最左边，它就会把水全排出去。现在我只要拿那个燃烧弹过来，应该就没事了。好，我现在派这个小王八2号拿了2个燃烧弹过来，这下面没水了吧？应该。OK， 准备好，丢，快跑！着了！灭火器！烧死了吧？应该没死啊！而且这地上还有一个小丑喇叭。为什么会有一个小丑喇叭？手雷弹，我去拿手雷。好，准备好，丢。这是有还是没有啊？好像还有啊，不行，还是有，但是我们现在没办法弄了，因为哇，你看它长的，我的天哪！因为我们现在没有那个喷火枪啊，所以我们还是换回小潜艇，然后前往下一站，购买一个喷火枪，然后再换成这个潜艇，把这个全烧掉。然后我现在这个还转移不了潜艇了，我还不能选那个小潜艇了，我一选小潜艇，它就会变成这个样，你看，然后我游戏就会卡住。就变成这个样，这是 bug 吗？还是游戏出错了？我又回来了，我还不信了，我今天还出不了这个港口了。我去买一艘那个，我本来想买一个这个3000块钱的这个无限火力的，但是我发现我只有83块钱。为什么啊？我之前这么多钱呢？我之前这么多钱全用掉了吗？哇，我现在用这个提风2号也开不了了，也是这个情况，这什么情况啊？我如果有小伙伴知道的，麻烦告诉我一下。那我这个档不会是废了吧？好吧，那这期就到这里吧。如果喜欢看，请留下一个免费的弹幕。我在这忙活了一下午，最后你居然把我的档给弄废掉了。好吧，我去研究一下，看这个问题能不能解决啊。如果解决不了的话，我就再开一个新档，然后我就打到这个程度，我把它打到这个程度再给大家看，就重新玩一遍吧。好，那就这样吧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